是属于逾期的头期呢，然后呢这个我和四伟江呢陪同他的父亲母亲他的妹妹还有他的其他的亲属他老婆一起呢跟这个市委调查组有一个沟通，这个沟通呢是昨天晚上提出来，然后呢今天上午大概十点多钟的时候开始，有总共大约一个小时左右的时间，然后呢这个对方呢就是所谓联合调查组派出的人呢是市检察院的反毒局的局长，可能是我估计可能是副局长姓黄，还有一个呢是这对反毒之犯罪侦查局，还有一个是这个还有一个是那个什么是那个市公安局刑侦总队刑侦支队重案大队的大队长叫费小波，然后他们各自呢带了就是检察院和公安局带了一个随员他们参加，然后呢这些人呢都不是以自己的这个虽然穿着制服都不是以自己所在单位的这个机关的名义来出面，他们都是以调查组成员的名义来接待我们，再有呢就是说这个逾期生前所在的这个温州市工业投资集团有他们的一大堆人，他们我觉得可能这个企业呢大概寿命包了一个宾馆的多半层，然后呢这个他们来做一些这样的一些沟通吧，这个沟通呢我觉得整个的过程呢让家属呢非常不满，让律师呢觉得特别虚伪，基本上所有的出面的人呢今天都非常的谨慎，没有任何有效的信息量传递，他们还是说呢他们要听一听家属的意见呢向领导去反映，那么我们呢后面呢这个也做了一些这个交涉，但是我觉得总体来讲呢是令人失望的，看不到呢这个温州市政府呢解决这样的一个问题有什么样的诚意，而且呢觉得完完全全的是像当初全运会的案件呢或者其他的案件一样，基本上呢就是没有人负责任。这其实我跟你说，牵引它分两个层面，第一呢是这个纪委呢是中共的一个内设机构，所以说呢纪委双规别人呢这个限制任何人的这种人身自由，应当说呢在法理上呢它都没有合法性基础的，还有呢就是说呢这个因为中国这个宪法和刑事诉讼法有规定，任何公民的这个人身自由啊，他如果说不是经过人民检察院批准或者是人民法院决定并由公安机关执行，他不受逮捕，人格尊严不受侵犯，那么纪委是一个什么玩意儿呢？我觉得纪委它不是什么玩意儿，是这么一种情形，这是一个合法性的问题，当然就谈不上了。那么温州市纪委呢，它是温州市委的一个部门，温州市纪委书记呢这个陈小明吧，他是温州市委常委，然后温州市的市委常委常务副市长叫葛一平，他是这个调查组的组长，他们实际上是同事，等于市委组织一个调查组来侦查呢，来不是侦查，来所谓处理啊这个市委的纪委所捅的一个篓子，就是打死人这样的一个事件，他本身呢他们是实际上是自己查自己，等于让一个凶手来去这个主持公道主持正义的调查中立的调查，他确确实实是有问题。再有呢就是从现在来讲呢，我们所提的那个声明你可能也看到，就是说从现在来讲呢，就是说这个联合调查组今天我们也说问了，他没有立案，公安机关没有立案，这个检察机关没有立案，然后调查组呢没有传递出任何有效的信息，然后有过的三四次的这样的一种接触呢，每一次呢都是在骗人，而且每一次呢他的这个做的呢就越发的不近人情，所以在这个事儿上来讲呢，就是家属和这个律师呢，应该说我们今天我也明确讲了，调查组呢我们是不信任的，所以说呢这个你既没有合法性你又没有独立性，然后你现在所做的所有的事情你听得见吧，没对所做的所有的事情呢都没有任何诚意，
都不是在呢。今天我也特别问了，我说你们这个调查组到底是要处理于其一被打死这个事情，这个命案，还是要处理这个于其一在蓟北双规期间死亡这个事件的维稳？你把你的职责给我讲清楚。然后他们没有人讲，他们说他们要依法去处置，我说你到底依的哪个法？孙伟强也问那个检察官，你到底是依的什么法？你是哪个学校毕业的？你老师是谁？谁教你的？然后他都没有回答。我问他，你到底是不是华政的？是不是苏伟强校友？他也不说，他也不承认。大概就这么一个情形。然后还有呢，就是说呢，我们给了一个意思。后来最后呢，我呢这个把那个我们这两个声明，我已经发给你的这两个声明，给他们给了他们各一份。我说这个里面呢，是我们这个律师呢这个连续两天对于这个事情的看法。我们希望呢，就是说呢这个公安机关或者是检察机关呢，依据你们的这种分工呢去正常立案。然后呢，我们要求整个温州市所属警方基于你的表现呢，要求你们整体回避这个案件，应该由浙江省的这个公安检察或者更高一级呢来处理。我们希望从这个制度建设上来讲呢，让于其一的死变得有价值，就是说要让他成为死在纪委双规这样一个魔爪之下的最后一个人。还有呢，我们今天也确定了之后呢，就是说公安机关没有正面回答立案的问题，应该是没有立案。公安检查，另外呢，这个现场呢，不知道他们有没有去。再有呢，就是纪委的这个具体的办案人，他们没有去进行调查和控制，至少他们没有告诉我们是这样。还有呢，就是说呢，这个他那个办案单位的负责人叫那个温州市纪委一室的负责人，可能叫刘显峰，还是刘什么峰呀？然后那个副主任和直接的办案人叫吴植荣，植物的植，荣耀的荣。然后如果需要的话呢，你可以和他的这个黑妻的老婆和妹妹呢去来问这个事情，他们会说得更清楚一点。这是一个问题。那么另一个问题呢，就是说昨天呢，实际上倒叙的话呢，就是昨天呢他们进行了强制尸检，而这个尸检呢是不能被接受的。我们也表达了我们不认可这个事情。尸检实际上呢，就是说不是说家属一定非要在场，说老实话，任何一个家属呢也不能够有勇气呢在场见证自己的亲人被开膛破肚。这件事情呢其实他已经足够惨了。关键就是说呢，家属实际上要求的是看一眼，但是整个的情形来讲呢，就是说的是九点半到，然后就让那个他们那个公投集团的董事长带着那个总会计师叫叶刚，这个人我今天觉得特别可恶。对他呢，这个来不断的传话，最终呢就是说呢，领导安排这个医生呢，法医呢给家属讲解一下尸检的流程。其实家属的这个尸要这个尸检流程干嘛呢？他又不学屠宰。所以说呢，这个过程呢就纠缠了一个小时，关于派多少人怎么回事。后来我们觉得不对，我们就离开他，发现呢这个解剖呢已经正要开始。是在那样的一种情形之下呢，这个四伟江跳到那个窗台上爬上去。当然前面这个我是把底下人挡住。他公安呢把这个所有的人，然后他连续拍了那么几张照片，这就是让我们觉得特别的震撼，无法接受。法律上没有依据，双规没有法律依据。我不认为共产党的这个法律呢，这个班规啊，就叫做他们叫做党内法规，它具有这种法律的意义。因为所有的人就算是有问题，他都不是贪污受贿、职务犯罪，都不是针对党费，他针对的是公共财产、公共财物，他犯的是国法，他不是班规。所以说呢，纪委的这样的一种情形之下呢，那么另外从这个事上来讲呢，也看得出来呢，就是说纪委的这个确实非常强势。到现在为止啊，这个家属不能接受的是呢，纪委到现在为止没有任何一个人出来跟他们打交道，然后公安和检察呢不接受报案。我们师傅说过了，是吧？不接受报案，然后就是说呢，这个他们出来的时候呢，都是以调查组的名义来出来。那今天我把那个今天在的时候呢，这个叶刚呢又跑来呢，要纠缠，让其他的人退出去，然后我就直接把他轰了出去。
所以他就发誓，他说谁说一句谎话呢，谁死全家。我说你他妈的，你想让调查组灭门吗？他们天天在说谎。后来就是说他要给我发律师函，我说我跟你说律师函那破玩意儿，我现在写都懒得写，你发吧。然后我说我给他励志，给他那篇，他不要。双规这个打死打伤人，严重损害人身自由，损害法治权威，损害正位。这个双规啊，损害正当程序，损害了这个法治，然后限制和侵犯人身自由，出现很多恶性事故。这个情形呢，已经忍无可忍。就是说呢，这个无论如何呢，我们不能看到呢，就是说。因为正当程序，比如说检察院、公安、法院，在反腐败的问题上不够有力度，或者说力度不够，然后呢就迷信中纪委和这个纪委的这样的一种职能，似乎呢他们在反腐败。别忘了，现在几乎所有的党员领导干部、处级国法、正当程序的这个机关都不能做，恨不得你在县里头要查处一个副局长、副科级干部，都需要经过县纪委先调查、先双规。这样的一种情况呢，其实呢就使得刑事诉讼法所规定的这种管辖权的分配和这个公安机关、检察机关在处理这种案件的过程中间，失去了这种法律赋予的这种履行职务的任何可能。不，你不要看到这个黄松友啊和这个薄熙来啊，或者是王立军这样的一些人受到纪委双规的这样的一种限制呢，似乎呢这是需要欢呼中国反腐败的胜利。事实上，纪委所有的权威呢，都是建立在践踏正当程序和检察院反贪局权威的这种基础之上。当然呢，就是说纪委过程中间，因为他完全不受监督，他出了问题之后呢，可以一走了之，一甩手，一找到无数的替罪羊来袒护自己。但是呢，就是说这次呢，我们觉得需要从逾期这个事情着手，要找到一个这个让全民认识到纪委的这样的一个这种可怕。这样的一个破坏法治，然后呢，他的这样的一种重要性，我在王岐山上台的时候讲过，就是王岐山干得越好，张军干得越好，中国的法治败坏的就越够呛。这个事情呢，就一定不能迷信纪委和政法委对于正当程序的这样一种挟持，这是一个党在绑架中国的司法。双规针对党内官员是这样的，比如说何三位是假设，比如说何三位是一个党内的官员，把他搞起来，说我给他送了钱，喂，听得见吗？这个双规其实是可以涉及到普通老百姓的。哎，你说。就是说到底呢，还是一党独裁之下呢，共产党他这个山寨的共和国，他没有一个法治的观念的，他不知道他自己的要守规矩，要讲法，他总是迷信这种特务政治，东厂西厂。实际上双规是什么？就是正是因为实际上呢，就是说你说现在呢，这个公检法在反腐败上没有力度，于是需要纪委呢先把贪官抓起来。有没有想过反过来这个命题同样成立，这逻辑同样能够讲得通呢？就是因为共产党限制正当的这个公检法机关针对领导干部的这样的一种执法行为、查处行为，才使得纪委有了一个空间去胡作非为。你想啊，简单讲，如果说厦门远华那样的案件或者什么样的重大的案件，厦门市的检察院难道没有发现这个走私行为吗？但是中纪委在那地方包两座楼，然后去调查好几个月好几年，把这个事情搞起来，整个的检察院系统完全做闭上关，你觉得这合适吗？他发现有人犯罪不去查处，
发现有一个帮会的护法呢，把人抓起来，这个绑票他也不去查处，这还叫这国将不国，就是这样一个问题。我就是个律师，我没有可能的去建构一个理论体系或者是安排一个制度，我也不具有这种才能。但是发现这样一个问题的时候呢，我们去坚持去讲其中的道理，把这个道理让大家意识到，其实我觉得既是个案又是启蒙。它的推动在哪里，能有多少作用，我现在真的不太好说清楚。我想呢，从今天也好，从这件事情也好，我会认认真真的去考虑所有的这种恶劣的双规个案。我希望大家都能知道，在中纪委的黑牢里头发生了什么，在纪委系统的黑牢里面究竟发生了什么。我没有听清楚什么。过去十周年，我觉得是这样的，一个是官方试图进一步控制社会，击鼓传花嘛，现在他们击鼓传花终于完成了，是吧？第二呢，就是说呢，这个社会本身的空间在扩大，再加上互联网和这个互联网这个新技术的这样的一种普遍的应用啊，这实际上呢是我们这个社会遇到的一个新的问题。其实呢，这个社会还是在进步。另外呢，原来不太明晰的关系呢，现在逐渐的变得明晰了。你再说共产党是工人阶级先锋队，有人信吗？是吧？哎，所以说这个呢就是变化，这就是变化。我觉得除了司马南和吴法坚，没有几个人还会理直气壮的去，哦，还有孔建东，是吧？说这句话了。并不为一个个案推动社会进步的模式活着，我本身就是这个模式，我们所有的人都在这样做，对吧？这个里面它实际上是一个自发的这样去选择的。我觉得呢，这件事情可能它的意义不亚于劳动教养。其实我早就已经过了那个年纪，说希望通过自己的做法引起官方注意，或者是怎么样。其实我是一种修行，我做的是我自己。对，我成为美丽岛律师，我觉得我一点障碍都没有。关键是得先有一个美丽岛杂志，知道吗？美丽岛律师没什么危险的。美丽岛杂志的市民，那个民进党的那些人是有危险的，所以说我希望我成为一个美丽岛律师，平平安安的这个代表先进文化的发展方向。对，比如说是何三位成了美丽岛这个啊，然后我把它弄出来，或者把它弄进去都行。来点，对，你的稿子需要哪天出？你要需要的话呢，然后他的妹妹、他的老婆都能说清楚问题。然后还有今天上午我们跟那个调查组这个会见过程中间双方都录了音，我可以把录音发给你的。你什么时候截稿？辛苦你啊，晚上我用 QQ 给你发吧。喂，晚上要。
用 QQ 把那个东西直接让他自己就是这个在线的两个电脑自己走，好不好？好，来。